大家好，我是 Somi， 今天来跟大家聊聊全新91级食人辖境万货化龙影的副本机制。这次的两只王非常有意思，如果不熟机制，容错率可以说是相当低。第一阶段的天路是一场极度考验玩家资源控管的保卫战，全队的命脉都绑在那一盏流萤灯上。而二阶段的望月残垣则更加吃重玩家们的团队配合与个人走位意识，因为这只王独特的感电机制，只要有人走位失误贪刀引发天谴，很容易就会产生连锁反应，导致整个团队大喷血。为了让大家在开荒时不被这些新机制搞到心态崩溃，我已经把这两只王最致命的团灭点和应对细节都整理好了。那我们废话不多说，直接进入第一阶段天路的机制解析。首先，这场战斗的核心机制就是这盏流萤灯 ，BOSS 只有在流萤灯照亮的范围内才会受到伤害。画面左侧会显示流萤灯的剩余能量，能量随着时间会慢慢消耗。如果流萤灯被 BOSS 的技能打中，也会减少能量。这里有一个细节要特别注意，玩家如果把流萤灯拿在身上，能量的消耗速度会加快许多。为了维持能量，我们需要采集地图上的萤火来补充。每次身上只能带一个，只要靠近流萤灯就会自动提交，每充能一次可以帮流萤灯充能15%。那如果不小心让流萤灯熄灭了，会怎么样呢？就会触发 BOSS 的惩罚机制长夜，全体玩家被赋予一层永久的易伤 debuff， 这个效果最多可以叠加到5层。接着流萤灯还是没有人要补充的话 ，BOSS 会把技能转换为无声，直接连续使用多次的红光范围攻击，场面会变得非常危险。这里的应对方法，我们整场尽量保持流萤灯一直有能量的状态。只要能量每归零一次，就会触发一次长夜，全体玩家的易伤也会被越叠越高。另外这边补充一个重点，如果 BOSS 长时间待在迷雾之中，没有在流萤灯的照亮范围内，他会频繁使用雾影分身来撞击玩家，虽然伤害不算超级高，但会造成击倒效果。最致命的是，如果在搬运灯的过程中被撞倒，手上的流萤灯是会直接掉在地上的。相信到这边大家都知道灯的重要性了。接下来机制的部分，我会按照 BOSS 的出招顺序来做拆解。首先开场时，流萤灯的能量为0，所以一定会触发一次长夜，叠加1层易伤。建议大家开场先帮忙把流萤灯能量补充到100，再开始打王。接着 BOSS 会马上出第一招道光之狼，天路会召唤狼群来攻击流萤灯，狼群在灯的范围外是无敌的，我们必须等狼群进入范围马上集火击杀。另外补充一下，大家看天路血条中间有一个绿色图案，我们只有血条打到这个图标位置， BOSS 的招式就会发生变化，特别注意从那时候开始，道光之狼就不会有技能提示。下一招是青藏环绕，这招会随机点名4名玩家脚下出现金圈，并且依序爆炸。被点名的玩家一定要快速散开，最重要的是尽量不要炸到流萤灯。接着是青蒿剑，这招会对前方进行多段普通攻击。接着集气释放大范围红光攻击，攻击结束后还会释放多个小金圈攻势。这里大家一定要特别记住，这招是非常关键的技能信号，只要 BOSS 一出青蒿剑，后面绝对会接道光之狼。特别是打到后半段，道光之狼没有系统提示的时候，这就是我们判断狼群出没的重要依据。接下来这连续3个招式也都是有连贯性的 ，BOSS 会先出第一招迷雾笼罩，这招会随机点名玩家头上出现红标，脚下也会产生金光，如果被攻击到会附加一个笼罩的 debuff， 玩家会暂时失去战斗能力，这时候要赶快靠近流萤灯就能恢复正常状态。迷雾笼罩出完后会马上释放蒿草环，场上会出现绿色的光圈，并且不断往中心点收缩。这招使用跳跃就能轻松闪避伤害，这里强烈建议不要把流萤灯拿起来，因为拿着灯不仅会加速能量消耗，还不能进行跳跃。蒿草环结束后，下一招必定是迷雾之境。这招 BOSS 会转移战斗地点，我们需要拿起流萤灯，跟着画面上的黄色箭头指示去追击 BOSS。在转移场地之前，建议先把能量补充完毕，所以知道他的招式固定顺序后，蒿草环技能一结束，大家就要有意识提前补充能量了。接着是如影随形，这招会追踪流萤灯，连续发动5次的范围攻击，每发攻击会减少流萤灯10%的能量。遇到这招，建议玩家一定要把流萤灯拿起来，走位规避伤害。接着要说的是青蒿记忆，这招全体玩家会被随机传送到各处，这时候只要跟着萤火指示的方向移动，就能重新找到 BOSS。接着我们要把周围的青蒿清除掉来破解仪式，破除之后 BOSS 会短暂进入倒地状态，但这里的重点不是机制怎么破解，而是在这之后 BOSS 的出招顺序会发生变化，并且后续会频繁使用迷雾之境到处绕跑。所以在仪式破解完 BOSS 倒地的这段期间，一定要火力全开，尽可能多打一点血量，避免后续阶段拖太久会变得很难打。仪式破解完后 ，BOSS 会多增加一招强力招式缠绕流萤灯，流萤灯会被青蒿缠绕，并且每隔一段时间就会释放一次红光攻击。这时候大家需要尽快集火把机制打掉，避免流萤灯的能量耗尽。
接下来是这段战斗的重点。前面我有说过，只要出青蒿剑，后面就必定会接道光之狼。但仪式结束后，这个出招公式会发生改变 ，BOSS 会改为先出缠绕流萤灯，接着马上出青蒿剑，并且偷召唤出道光之狼，最后有很高的几率会释放迷雾之境，直接绕跑。这里最大的难点在于，当 BOSS 绕跑时，我们需要第一时间追击，但同时又要兼顾补充流萤灯的能量。如果 BOSS 在迷雾里待太久，又会疯狂使用雾影分身来撞人。这时候最惨的连锁反应就是流萤灯的能量归零，触发长夜叠加异伤。好不容易跑到 BOSS 身边，他又放一次迷雾之境，直接绕跑。整个团队很容易在这种状况下被活活耗死，所以天路从仪式破解完后，大家一定要速战速决。以上就是第一阶段天路的核心机制，实战中只要大家熟记这几套出招规律，就能大幅提升通关的可能性。接着我们马上进入第二阶段望月残垣的机制拆解。望月这关的核心机制就是感电与天谴。这也是整场战斗最需要优先理解的重点。只要被 BOSS 的雷系招式打中，身上就会带有20秒的感电 debuff。这时候只要不小心又被任何雷系攻击摸到，就会直接触发天谴，产生大范围爆炸伤害。大家要特别注意，望月几乎所有红光与金光攻击全部都是雷属性，这代表全体玩家在整场战斗过程必须极度专注去规避这些招式，否则一旦有人连续失误触发天谴，很容易就会造成整个团队大失血。接着我们拆解几个特别容易引发天谴的剧名招式。第一个是劫雷，这招会随机点名2名玩家脚下突然出现金圈，图条结束后会在原地留下大范围持续伤害的雷电区域。被指定的玩家一定要尽快远离团队，把电圈引爆在场地的边缘。第二个是剑气长歌雷，这招会连续释放4次长条形的红光斩击。如果你没有把握能全部卸释成功，我强烈建议直接躲到旁边再进行输出。宁可少摊一点伤害，也尽量不要让自身富有感电效果。接下来的重点机制都跟右上方的月亮图示有关系。首先是这招邀月影 ，BOSS 会召唤出自己的分身，我们必须在现实内将它击杀。这里要注意，如果月亮是每月，场上只会有1只分身，但后续变成弦月分身就会增加到2只，而且在处理分身的同时，望月本体也会不断释放雷系攻击干扰。当我们成功击杀分身后，地上会散落许多碎片。这时候我们必须使用千金坠把碎片打到场上3个月亮的旁边，让他们进行吸收。这个阶段有2个非常重要的重点：第一，每个月亮吸收的碎片不能超过9个；第二，场上尽量不要残留任何碎片。到了机制结算的时候 ，BOSS 会依序对这3个月亮释放金光攻击，每破坏1个就会造成1次全地图的范围伤害。这就是为什么前面强调单个月亮不能超过9个碎片，否则这个阶段的爆炸伤害会非常惊人。等月亮炸完之后，如果场上还有残留的碎片，就会被 BOSS 全部吸收。每一块碎片会永久增加 BOSS 10%的伤害，最多可以叠加到10成。最后进入望月的终极大招阶段，顾月明。满月降临时 ，BOSS 会释放这招，望月的血条会变成金色护盾，场地中间也会生成一颗超大月亮。这时候我们必须在现实内尽全力破除护盾，如果真的破不掉，也要尽量把护盾值压得越低越好，因为最后残余的护盾值会全部转换为伤害，打在全体玩家身上。这阶段绝对是整场最容易团灭的高压期，因为我们在破盾的同时，望月本体还会在旁边疯狂释放带电技能干扰。这时候最怕队友狂吃攻击，导致疯狂触发感电与天谴。另外走位时尽量避开旁边的紫月亮，如果靠得太近，不仅会自动引爆，还会帮 BOSS 恢复护盾值，让破盾难度大增。最后还有一个细节要特别提醒，在这个混乱的破盾阶段，望月一定会偷放1次劫雷，而且这次是没有任何文字提示的。被指名的玩家一定要第一时间远离团队，去场地边缘，千万不要把电圈放在大月亮旁边，否则近战玩家会完全没办法上前输出。到这边望月的所有招式就已经出完1轮了，接下来 BOSS 就是不断重复循环前面的技能。总结来说，第一阶段天路就是依靠技能联动预判它的绕跑时间来提前补充流萤灯，而2阶段望月全程尽量避免受到雷系攻击，防止触发感电天谴。到了分身阶段，则要团队合作，优先将碎片推进小月亮，最后满月尽全力破除护盾或压低护盾值，来减轻全队受到的伤害。以上就是这次的机制解析。如果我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请帮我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我是 Somi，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